在桃园观音有一家小小的清迈鸡肉饭店，外观看起来很清迈，营业时间也很泰国，一走进去就是满满的泰国味。店面小小的，菜单多元，价格可以。我照招牌点鸡肉饭，肉质嫩滑，但真正的灵魂是这瓶酱汁，一入口不止带劲，还有爽口的层次，让鸡肉饭瞬间升级。然后一定要配一杯泰奶，老板自家熬茶，味道浓厚，甜中带香。一盘饭，一杯泰奶，小小的店，却有大大的清迈风味。